大甲镇蓝工今天上午举行信徒代表大会，同时改选董监事。现董事长严清标受到关注，一大清早还不到八点钟，他就现身镇蓝工拜妈祖。先选出了董监事之后，随即召开临时董监事会。大约上午十点半，严清标再度现身，发表了声明，宣布他再一次当选镇蓝工董事长。而为了避免不必要的误解，从今天开始将不会再参与任何的选举以及政党事务活动。啊，今日非常感谢大家吼支持清标再次当选大甲镇蓝工董事长。严清标率领镇蓝工新选出的里监事成员发表声明，宣布他再度连任镇蓝工董事长。本人在此郑重的宣布吼，为了避免部分的人士不必要的这个误解吼，身为镇蓝工终身义工的清标，从今天开始将不再参与任何选举以及政党事务和活动。严清标拿出事先就拟好的声明稿逐字念出，虽然从中二立委补选开始，严清标身为镇蓝工董事长的资格就备受争议，但严清标似乎胜券在握。严清标一票，严清标一票，郑明坤一票。镇蓝工24号举行信徒代表大会，庙方以防疫为由禁止媒体进入采访，今年严格控管，不只有警方在庙前广场录影搜证，信徒代表也必须先换证件才能进入参与大会。今天为什么特别出席？我们来指导。以前有来过吗？以前本来就会有。咱台妈做兵保就没改。台妈做。严清标则是一早不到八点，穿着白上衣牛仔裤，神情一派轻松，现身向妈祖拜拜。投票前就说对改选很有信心，结果不出所料，仍由严清标当选。他也决定未来不再投入任何选举相关活动，期盼镇蓝工不会因此再卷入风波争议。记者蔡正顺、黄敬轩 ，S 小组台中报道。